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华德，来玩我们的 KOF Star。好，今天是7月20日，星期四。好，7月20日已经更新了嘛？然后你们看到影片之后，卡池已经结束了，已经没有机会了。然后红宝石签到，应该是开始领了。然后你红宝石可以拿来抽复刻卡池，哦，也可以拿来抽下礼拜的新角。那下礼拜新角是谁？目前还不知道啦，可能这一两天会放出讯息给大家知道，或者是有 PB。我们的习惯，我们的周期是这样，最近的周期是这样。复刻卡池的话，我看一下哦，淘气的玩笑套卡比较强，比较通用一点，比较好一点啊。格斗家就四只辅助啊，这四只辅助比较强的，比较好用。虽然说是雅典娜，可是这次的神盾两比较好用，这次神盾是两比较好用。就你要去抉择，你可以抽90等，如果你没有的话。好，那上一期王家有跟我说他没有陈佩千鹤沙拉，哭很惨。我刚用了一下，真的蛮惨的，真的蛮惨的。哦，我昨天我原本的组合是杰尼嘛，90等，就是你没有杰尼的情况下。然后没有相乘也没关系嘛，那我就用千鹤啊、沙拉啊、陈佩啊，然后大姐头啊，这样还是可以打160嘛，160左右啦。大家可以打三次的话，可能更高一点吧，可能就170、180吧。我那样子的输出的话，哦，我是用这个套卡，也是这次的，我这个淘气的玩笑。给他用嘛，因为我都没抽啊。穷人版就是这样，我们的穷人版。那我刚刚用了一下，没有陈佩千鹤沙拉，打起来真的有点惨。我待会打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先看一下公告吧。因为我现在还没有换日线嘛，我们切过来看一下。就是我们现在的变色是黄红紫嘛。好像没有说会变顺序，是不是？可能还是黄红紫吧，是吗？因为这边没有提到说它会变嘛，不知道，你们到时候12点过后看看，7月20号12点。然后我现在提醒你们，场次要打完，它会重置，哦，它会重置，所以你那个场次不可以累积。第一周的不可以累积到第二周用，我现在讲可能也没有用了啦，也没有用了。好，回来。那神盾的点数有人计算啦，就是如果你是打 20B 的话，不要放弃，每天打 20B， 你可以拿到这个，哦，你可以拿到这个，哦，不是这个啦，更正一下，你可以拿到这个吧。哦，这个看八有计算的，哦，八有计算的。那如果你是拿到每天打140的话，可以拿到这个，全部拿完，这个去变属性的，120还140啊？看一下，哦，120，那140的话就可以全拿，奖励全拿，每天要打，哦，每天要打。因为那个还蛮好计算的啦。我们来看一下神盾吧，就不要放弃啊，不要放弃，打 20B 也可以拿得到，不会太难啦。 20B 用我这个组合，对不对？90等的这个杰尼就可以拿到了，看你要不要抽啦，应该是会抽一下吧。哦，那这我倒用这个组合打，
打不出什么高伤害，因为雅典娜太烂了。雅典娜太烂了，雅典娜只有攻击力加100%，没了，有点烂，没有办法。嗯，这个应该是没有队长技吧？这是没有队长技啊，这个没有队长技，所以你谁当队长好像无所谓吧？应该是无所谓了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最高纪录嘛。OK， 我这边都被挡到了。20B 的话在这里啊，可以拿到这边哦。那120的话是拿到这边，那100是拿到这边。我昨天那个90等就160啦，一定全拿。而且第一季搞不好我们已经用 BS 跟 SS 打了一半以上了。那我这个次数无所谓啦，我就放掉了，打不打无所谓，因为我还有那个，我还有杰尼啊，也可以用啊，或者是那个高尼斯也是可以打，黄属性的也是可以打一下。我们待会来打一下，打之前再来抽个10000吧，再来刷个10000。昨天本来说要刷100000嘛，100000 AP， 然后还改口说20000，后来我只刷10000，时间的关系。现在来刷一下最后的10000或20000吧，看心情。这会爆仓啦，我就稍微这样刷一下就可以了。我就觉得上次我已经刷到了嘛，所以这次要再刷到可能比较难，刷到两张嘛，一张是淘气的玩笑。好，试试看，试试看。我应该没刷错吧？刷100，我都刷100啦，比较省那个扫龙卷。这个10000扫下去，你也是要花100张啊。那个你们看到影片之后，如果还想刷的话，复刻的应该还是有啦，只是杰尼跟那个香橙的就没有了。他们的那个套卡我也没用过，应该超强吧？他们的套卡应该超强，我觉得应该是很强，但是没机会玩。套卡这种东西很可怕、啊，刷不到的话就是450抽就很贵啊，27000啊，27000拿一个套卡，我觉得好亏哦。27000我宁愿拿去。欧格洛加，看来都没啊！你看要流行套卡，突破卡也是有用啦，也是有用啊，就让你伤害更高嘛。因为我们现在可以去尽量选到暴击率啊、暴伤那一种的，就是攻击力啊。以前我的感觉大概是10000会出一张啦，平均来说大概10000会出一张。平均啊，没有就算啦、啊，不要强求，有就恭喜有拿到，没有就算了，就用这种心态来玩游戏就可以了，不会患得患失。就像你抽卡抽角色的时候，你也是先设定好，我都先设定好要几百抽，先设定好。五星的没用。欸，那个叫什么名字？突然想不起来。那个中国拳法可能也是八卦拳还是八卦掌的。好久没用那一只哦，他是男的啊，不是女的、欸。出来的时候以为是女的，就他是男的。一时之间我想不起他的名字，太多角色。欸，可恶。跟昨天一样，又刷到一张六星卡跟一张突破卡，但不是啊，因为很难啊，就是这样，六星卡好不容易刷到了，结果不是，大概率不是。
好，没有。大家想起来那只角色叫什么名字？我真的忘了。他会拿枪啊，拿长枪去攻击。叫什么名字啊？他是黄属性的啊，就这一只。当初也是拿他来打那个队伍接力挑战，他当队长吧，好像可以回能量哦。紫苑，他的名字就很女性啊，紫苑。黄属性有没有？队长加能量，以前这种都是最好的啦，现在不用了。我们现在能量回超快，每个人都 30%， 然后那个套卡可以瞬间恢复格气，然后 BOSS 都要让我们不回不了能量，那这个不就废掉了？BOSS 不让我们回能量，我们只能靠套卡回能量，所以这种能量才获得 28% 就废掉了，没用，完全没用，直接打趴。他是女性化男儿身，中国武术，没有说是什么掌，八卦掌什么的。他会拿枪啊，拿长枪，有点像赵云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来打吧。我先跟大家讲，如果你没有陈佩千鹤沙拉，我觉得没有千鹤差很多，没有千鹤应该是差很多，主要是千鹤。千鹤那个掌风强化有差，因为这些角色都没有掌风强化，好像都没有吧。梁是单一大姐头。那个直率大拳就三一，不要三二一，因为三二一那个一有时候按太慢他就跑了，所以我建议是三一啦。更正一下，二不要按啦，二不要按，我二不要按。十秒内啊没有用，十秒你他按完之后那个谁啊已经来不及了，因为换人大概也要。十秒左右，大概要十秒左右。等你换到那个你的主力的时候，这个效果应该没了。所以我建议就，我再看一下哦，这个可以用，啊，那还是用好了。爆伤 20%、25%， 就你要连按欸，3221耶，那3221，好吧，那还是得3221，没办法，好吧。这个十秒，然后这个二十秒嘛，那还是得用。然后这只也是二十秒啦，这只也是二十秒。这边我这边有一个这个效果，我是觉得它的效果是还好。这只香橙，这边还有这个效果，细水效果可以叠四层，就是你要放技能就对了。反正我就3211吧，3211啊。我们稍微再复习一下，然后这个也是321啊，我也是321，或者是最好是三先打，因为三距离很近，二可以往前冲一小段。然后这只就2113了。那雅典娜真的没什么啦，我就技能2，技能22，把它按下去。有这个攻击力 100%。然后这边有一个木炫，不过木炫就3秒而已，很短。很短，所以不太好用。哎，我来换个位置好了。这个你自己去调整啊，看你要怎么弄。打手的话，没什么好打手，随便用。陈佩用无所谓啦。假设你没有陈佩，你就用别的打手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玩一分钟吧，很快，一分钟。我打得很低啊，大概50B 而已，直接跟大家讲，50B 左右。就第一轮大概30几 B， 第二轮大概20几 B， 第三轮你还撑得住的话，可以再打一下。就没办法像前几期那样可以瞬间打100多 B 这样。觉得少千鹤应该差很多，主要是千鹤。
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技能三是掌风啊，这招超痛啊，所以那个千鹤很重要，在这个组合里面 ，OK， 来吧。哎呀，又有几 V 算了。好，就这样吧。我刚刚打七十几啊。那我继续好了，我让 我自杀好了。你真的跳过我自杀。好，自杀。拿不多啦，大概就一百多吧，一百多币而已啊，积分啊，一百七哦，一百七。好，一百七。好，我有三场，我就不打了啦，我就不打了。没有千鹤真的差很多，我觉得是千鹤差很多。好，那就给大家参考吧。就如果你的辅助不强，然后你的输出也不强，还是可以拿到那个啦，一个记忆。那如果你的辅助不强，但是你主力强，那应该可以过。那如果你的辅助强啊，你的输出也强，那必过。就是这样，我今天就是演示没有陈佩、没有千鹤、没有莎拉的组合，就只能上雅典娜。双夜影我不知道好不好啊，双夜影我比较少用，搞不好也可以试试看啊。双夜影，就双夜影跟雅典娜替换看看。好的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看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